各位好，首先感谢大家的抬爱啊，订阅量达到了1500。那我也想趁着这个机会呢，挑选近期的一些观众在视频下面的留言和提问，不敢说是回答各位的问题啊，不敢说是答疑，但是最起码呢，我们是一个聊天陪伴节目啊。那我们进行一些互动啊，就是针对大家抛出的问题，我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的想法，那也算是对各位的一些回馈吧。那我想这个就相当于给大家的一个加餐吧，聊一聊这个我感兴趣的一些问题。那首先看第一个问题，我也把它打在屏幕上了，如果您正在看视频的话，也可以作为参考。那有观众问说音乐的音质如何设置？感觉音乐的音质与同类产品不高。呃，当然这个我是这么理解啊，这位观众问的应该是音乐 App，iPhone 内置的音乐 App，它的音质该怎么样设置？和其他的一些同样的流媒体播放软件，那我想也是应该大部分是针对中国大陆，比如说这个 QQ 音乐、百度云音乐、酷狗音乐等等等等啊，他个人的感觉呢，音质差别不大。那我针对这个呢，聊一下我自己的看法啊。首先说音质，怎么样才能够判断一个音乐是好的音质？除了你去听能听出来，这个是黄金标准。但是呢，据我个人的这个经验吧，大部分的普通用户其实是不太能听得出来，音质的差别的，除非你差的特别大啊。那在这种情况下，一方面我们说这个叫听不出来声音音质好坏的，我们把这个叫做木耳啊，木头的木，耳朵的耳，就是你的耳朵像木头一样，就听不出好坏。那我首先是认可一个观点啊，木耳是幸福的啊，我们一定要就是承认这个观点。而你看那么多人现在在公共场合，或者在自己的家里有家人的情况下，就直接把手机的外放出来，放一些说话的声音，或者放一些这个短视频上面的那种声音吧。那我觉得像有这样习惯的人，大概率上都是木耳。就是你去区分音质，这对他来讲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否则他也不会去外放了啊。当然，这是我的个人的一个角度啊。你说这个素质高不高，是不是礼貌，这是另一个角度。我们今天不谈这个角度。那首先，我觉得木耳是幸福的，他不用再多花钱去购买更高音质的内容，也不用再多花钱去买更好的耳机和音响设备，就是一个手机那个小喇叭就能够满足他。他也不觉得有什么不好，那不幸福吗？难道这不是幸福吗？啊，这是第一。那第二个就是，如果你真的是能分得出来，那我想这个也不用我再去，呃，去分享什么东西了。我觉得这个对你来说，你自己都能分得出来，那相信多年的音频体验当中，你自己早已形成了自己的一套体系。那我回答这个问题，我个人认为主要针对的是。耳朵呢，可能大概率上就是木耳啊，可能稍微比木耳好一点点吧。但是呢，自己从这个情感方面，从这个自己的这个就是自我定位方面吧，就是还希望能够听到好的音质。那如果不用耳朵去区分音质，我们还能怎么样去区分呢？那首先不能通过音乐提供商上面给你写明的不能仅通过音乐的参数来去确定这个音乐的音质，特别是对中国大陆区的一些音乐提供商来讲原因是因为音频现在我们所有的能够听到的几乎都属于压缩音频啊，当然也有无损了，但是那个毕竟是极少数嘛。你去看一下索尼的无损音乐商店多少钱一首歌，你就知道了。那个就是一个台阶啊，那个就是一个筛子。那大部分还是有损的。那既然是有损音乐，在技术上，我们仅从一个角度来讲，就比如说它的采样率吧，我们不用真实的这个单位，我们就用大家能够好理解的单位啊。那
如果理论上来讲，我的音乐播放10秒钟，你拿个麦克风录就应该完整的录10秒钟，这个你可以理解成未压缩啊。那如果压缩是什么样子呢？那我播放的原始音乐是10秒钟，那如果压缩的话呢，我可能只采样5秒钟，这就是压缩了一半了。那丢弃的那一半呢，其实就没了，就损失了，听不出来了。那比如说你去录制大自然的声音，这个麦克风的采样率，它说的就是这个。那这是反映在一个参数上面，比如说多少赫兹啊，是44.1还是48？如果你去看这个压缩率，你也会看到什么96、128、192这样的压缩比率。那当然是数字越高，说明它录制这段声音的时候，它压缩的越少。那么压缩的越少呢，音质理论上应该就越好。但是大家不要忽略了一个问题，就是你录制的声音到底怎么样？那所有的声音生成音乐文件的时候都是要去录制的嘛。那这种时候，如果是原版引进的，那么它录制的应该就是录音棚里面真实乐器的那样的声音。那如果是这种好的硬件条件的话，你的压缩比和音质是成一个正比关系的啊，就是压缩的越多音质越差，压缩的越少音质越好。但是很多的国内的音乐平台，我猜的不错的话，应该都是翻录的，也就是说它这个音源根本不是来自于创作者的这个音乐工作室，而是不知道导了几首的。那可能呢，他把一个原本压得很厉害的这个音乐，再通过这个音乐格式转换或者压缩软件重新再压一遍，在他2次压制的时候，他选择了一个参数很好看的方法去给你压出来。那这样造成的后果就是，可能一首流行音乐原本人家是比如说5兆左右的容量，结果他选择的参数比较好，他在翻制出来之后就变成了50兆，但不管你是50兆还是500兆，它都永远不会超过那个5兆的音量。现在大部分音质比较好的音乐都是最近2年的这个流行起来的音乐会比较好，因为它从制作工艺啊，从版权的保护啊各方面都做得比较好了。但是如果你比较喜欢听的是早年的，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你比较喜欢听的是邓丽君啊，我觉得邓丽君的音乐也非常的好听啊，但是就是因为在邓丽君唱歌的那个年代，她没有很好的这种可能我猜测啊，可能没有很好的音乐制作技术，那么到现在就算你把它的压缩的数据展示的再漂亮，你听这个也是差强人意的。那这当然这只是我的个人举个例子啊。那如果你真的是音乐发烧友，我相信你也能找到那个音质非常棒的这个邓丽君的原版。那你知道了这个之后，其实更多的我们要看的是这首音乐它的版权是谁授予的，是哪家唱片公司授予的。什么时候授予的？你要看它的版权信息，结合着版权信息再去看它的压缩比，这样才会显得比较有意义。那这2个结合起来呢，我认为即便你是木耳，你也能够选择到音质比较好的一些这个音乐，能够让你去感受一下吧。那第2个信息呢，就是其实在中国大陆地区，我们国区的 Apple Music， 其实它后面的曲库已经和 QQ Music 进行了整合，也就是说你在中国大陆地区，你1个月花10块钱人民币去订阅 Apple Music， 是比你花同样10块钱去订阅 QQ Music 要来的划算的，因为这个样子你是能够听到 Apple Music 的曲库和 QQ Music 的曲库2个合2为一了。如果你订 QQ， 应该只能听到 QQ， 你听不到 Apple 自己的。那这个也算是中国大陆的一个福利吧，只要10块钱人民币，这个就不知道哪里还能有比这个更便宜的。那这样的整合之后呢，其实中国区的 Apple Music 的
中文歌曲的曲库会被大大的扩展。当然，大家在去听的时候，还是要去看这个音乐它支持什么样的原始格式。比如说，对于 Apple Music 而言，在我们选择任何一首歌或者一个专辑的时候，你可以在上面去找一找这么几个标志啊，一个叫做 Apple 原版母带，还有一个叫做 Apple Lossless。那原版母带其实就是保证了我的声源啊，我的这个音乐的来源是足够有品质的，而 Apple Lossless 呢，就是证明这首音乐它是支持无损格式的。那当然，所谓的无损也不是完全没有压缩啊，有些也提供完全没有压缩的版本，但是其实如果真的给你完全没有压缩和稍微压缩了一点点的情况下，我们的临界值就是人耳已经听不出来差别的情况下，当然就是听觉，其实我认为听觉跟视觉每个人的差异其实非常之大啊，这个很难进行一个盖棺定论，就是说压缩到多少是人耳朵听不出来的，而且听力是可以经过训练之后而进行提升的，这个其实是我觉得非常就是作为人啊非常厉害的一点。你可能原来觉得你的听力不行是木耳，但是你经常听，这个听力是可以被训练出来的。这个我觉得还是挺幸运的一件事情啊。那怎么样去设置呢？前提是你要保证你经常听的这些音乐，它是有比如说 Apple 原声母带，它是有比如说 Apple Lossless 这种标志的，这就先保证音源好的情况下，你去设置音质才有意义。那在哪里设置音质呢？其实因为音乐 App 是 iPhone 的原生 App， 它在这个 App 里面是没有相关的设置的，它设置在哪儿呢？在 iPhone 的设置 App 里面。你去 iPhone 的设置 App 里面仔细找一找，一定能找到一个叫做音乐的，从那里点进去，你可以详细的去设置，比如说均衡器啦，比如说切换歌曲的时候要不要几秒钟的淡入淡出啦，要不要音乐音量的平衡啦，每一首歌音量都一样啊，要不要音量限制呢，保护你的听力呢？你是要仅通过这个 WiFi 下载无损版本，还是 WiFi 跟蜂窝都可以下载无损版本？都可以在这个里面经过去设置的，而且无损版本它也分为不同的档次无损你有多无损，你也可以去进行设置，而且我印象当中应该是最高一级还是最高2级的这个无损音频是一定要通过一个耳放或者是你连接一个外置的声卡，它才能够被解析出来，就是 iPhone 自己的这个音频解析的这个模块，它已经不足以去解开音质这么好的无损音乐了，你一定要通过一个外接的设备才可以那这种呢，就是如果有需求的观众，你们可以去试试看那我觉得还是那句话，在中国大陆地区，如果以人民币结算的话，10块钱一个月的这个音乐订阅是全世界来讲都是最划算的一种了。当然，你如果有家人或者朋友的话，你来一个6个人成团15块钱人民币，6个人享受所有的 Apple Music 的服务，加上中国大陆地区的 QQ Music 的曲库，你想想看，还有没有比这个在此时此刻听音乐更划算的一件事情了啊？好，这个是关于这样的一个问题，然后下面一个就是我挑了2个都是跟电池有关的。一个呢是有观众说 Apple Watch 唯一的缺点就是续航，还有一个观众说想了解一下这个无线充电是否会伤害电池健康的问题先说一下 Apple Watch 的续航，这个是很多的喜欢智能手表的用户经常被诟病的一个问题当然了，就是说到手机续航这件事情，包括手表续航这件事情，没有人是希望续航越短越好的。但是 Apple 这家公司，你但凡了解一下它的设计理念你也就会发现，电池续航和这个产品的轻薄和功能方面，它一定是有一个公司自己认为的平衡存在在那里的那如果说电池续航一味的增加，
我会增加产品的厚度，牺牲一些产品的体验，那这个也是被认为不可取的。而我自己的 Apple Watch 的使用体验下来，我觉得你如果已经习惯了 iPhone 每天都充电的话，那么 Apple Watch 每天充电这个也不太会成为一个问题，因为我不相信真的有人会24个小时戴着手表你肯定有摘下来的时候，哪怕你要带着它监测睡眠，那你洗澡的时候也要摘下来的。正常来讲应该是每天洗澡的吧，应该是这样哈。那你洗澡的时候摘下来，那对于 Apple Watch 第7代以后吧，应该就支持快充了，也就是说半个小时充一半，大概1个小时就能充，不说充满也差不多啊，完全够你监测睡眠用。那我觉得这个概率是够的。当然，如果你习惯于把 Apple Watch 摘下来之后就随便往桌子上一扔，你也不把它放在无线充电器上面，那这个习惯其实是挺要命的。那我觉得与其你去等待一个能待机1个月的 Apple Watch， 你还不如改变一下自己的习惯会比较好。我的建议是你可以去上网买一个无线充电的组合充，这个是我推荐我所有的家人去买的Apple Watch 手机和这个耳机3合1的一个立式的无线充，找到一个客厅或者餐厅比较你经常容易扔手机扔手表的地方，就把它粘在桌子上，那养成一个习惯，手机手表摘下来就往那儿放就像有很多人门口一进来就有一个小盆是专门装钥匙的所有的钥匙就往那里扔，一个道理。那这样的习惯养成了之后呢，不但对电池好如果不理解为什么这样对电池好，您回去看一下我讲电池那一集随用随充是对电池最好的。那而且呢，方便你去找这些设备，你不会丢的到处都是在家里找不到手机，这种场景就会越来越少。那其次呢，你也一定程度上一定能够缓解这个电池焦虑这个是关于 Apple Watch。 那我们就顺带的说到第二个问题，关于无线充电的。那我想这个观众比较关心的是无线充电到底会不会影响电池的健康。你如果直接希望从我这儿得到一个答案呢，我的答案是不但不会，而且会有助于电池的健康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充电的过程当中，唯一会损害电池健康的因素就是你的充电速度。当然这个是比较大众化的说法了，那专业化的说法就是你的充电电流强度嘛，你的电流大还是电流小，电流越大充电速度越快，对电池的伤害就越大。所以这边就解释一下为什么 iPhone 的快充一直都滞后于其他的手机厂商品牌，原因就是你别当官方咱们就是一说一听我自己的理解我自己相信的一个原因，就是因为 iPhone 的受众其实非常的广，不仅仅只是科技圈，也不仅仅是我的这些订阅观众们。iPhone 的大部分受众都是非常非常普通的人，他在这些科技爱好者的眼神之外，他一个 iPhone 能够用7年、8年甚至10年，那这样的产品我就不可能完全的追求快充。如果我完全给你快充的话，这个电池消耗的就过快，这个手机就很快的因为电池就不能用了。而反观很多的安卓阵营，基本上2-3年就必须要换一个手机了，你很少看到哪一个安卓手机能用到10年8年的。那其实如果是这样的一个产品周期，我在电池还没被充坏的时候，我的手机已经要被淘汰了，所以我就敢大胆的去设计一些即便会损害一些电池，但是我让它充电速度快一点。那这个是我个人比较相信的理解但是从我个人的体验下来， iPhone 的半个小时充一半的这个速度也对我来讲足足够用了。那我为什么说用无线充电反而会保护电池呢？原因是因为现在 iPhone 都是支持快充了，那如果你用有线快充和用无线充这2个方案相比，哪一个对电池的输入电流更大呢？那肯定是有线那无线肯定相对来讲慢一点，无线快充其实相当于有线慢充，你看它的瓦数就知道了那现在 iPhone 最高支持的这个无线充电的瓦数也不超过15瓦吧，应该就是如果你能达到10瓦、10几瓦、12、3瓦这就算是无线快充了。而有线快充呢，起码20瓦起跳。
那无线充电的速度肯定也比有线充电的速度要慢。当然，除了你是用这个几年前的那种有线慢充，那种5瓦的充电器，你从现在的 iPhone 15能充进去就不错了啊。那这个咱们另讲。但是一般来讲，你可以判断充电速度越慢，它是对电池越有保护的。所以很多时候我自己用的时候是有线跟无线相结合。当我不着急的时候，比如说什么时候是不着急？我睡觉了啊，这个时候就不着急，那我就把它放到无线充电上，慢慢去充去。但是如果我马上要急着出门了，一看，哎呦，还有15分钟我就要出发了，要去超市或者去哪儿，我一看手机的电量，哎呦，只剩下这个30%-40%了，那我现在马上连上一个有线的快充，可能15分钟就能给我充到60-70%，那我这个出门就够了。所以这两种相结合的方式，我个人认为是比较好的，也推荐给各位。所以，对于我来讲，非常推荐大家尽量的去使用无线充电的方式，并且去购买一个自己喜欢的、价格可以接受的、综合的，就组合性的无线充电，这个座充放在那边。把你所有的这个产品用无线的方式，经常的去没事就充，没事就充，用一用充一充，用一用充一充，放那边也好看，而且 iPhone 还可以横过来充电的时候变成一个这个床头钟的模式啊，增加一个新的功能。我觉得这个一定也是未来的一种发展趋势。好，这个是第二个问题啊，那我们来看最后一个问题。有用户问 iPhone 16系列中国区的 AI 体验可能是阉割版的啊。这位观众呢，我其实在下面已经用文字回复了啊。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有典型性啊，那我就再录视频跟大家去讲一讲。我觉得这个中国区的 AI 体验可能是阉割版的这句话呢，你可以把可能是3个字去掉。当然这个也看你怎么去理解阉割版这3个字了啊。因为为什么我可以直接把它去掉啊？在 Apple 的 WWDC 这个开发者大会上公布的官方的合作商是 OpenAI， 也就是 ChatGPT 这家公司。那么应该是在上个月吧， OpenAI 已经官方宣布禁止中国大陆和香港使用他们家的这个服务。当然可能是只是禁止了 API 这个接口啊。但是不管怎么样不管是从这个 OpenAI 这家公司的利益去考量，还是从它要合规的这方面去考量，我们可以确定的是 OpenAI 这家公司所有的智能产品都是没有办法在未来短期内进入中国的。就类似于谷歌的产品这种困境是，也不能把人叫困境啊，这种情况是一样的。那你说中国大陆地区的这个 AI 是不是阉割版的？如果你从这个角度来讲，它肯定是。但是注意，但是很重要。还是那句话，就是我的观众可能也是少数群体，科技爱好者，偏多。以我在 Apple Store 13年的工作经验来看，我可以很负责任的告诉各位 ，iPhone 它绝大多数的用户都是你们看不到的，都是这些普通人。那普通人是什么概念啊？他不知道谷歌是什么，这叫普通人。你说你去网络搜索的时候是谷歌好还是百度好？他没办法回答这个问题，因为他从来没有听说过谷歌这2个字。那你说什么叫阉割呢？所以现在我们在这边大张旗鼓的讨论 OpenAI， 讨论 ChatGPT， 你问一问你身边的7大姑8大姨、亲朋好友，甚至您的父母，你去问他们 OpenAI 是啥， ChatGPT 你听说过吗？在中国大陆的话我想大概率上是他不知道你在讲什么。那如果这种情况下，中国大陆版的它和中国大陆本土的一家人工智能的公司去合作之后，在中国大陆发行，给中国大陆的用户使用，你觉得中国大陆的用户会感觉到这是一个阉割版吗？其实不会，对不对？其实是不会的。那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您各位如果是用过当下的人工智能产品的，你应该都有一种体验，就是人工智能怎么用是需要一定的学习的。
就算 Apple 再把这个人工智能去落地，它也不是一个完全没有门槛的，不是像用一个微信聊天语音那个样子的，它是有门槛的。这类似于什么呢？就是我们刚刚有谷歌搜索的时候，其实你还记不记得有很多的教程都是教你谷歌搜索的技巧，什么用空格啊、打问号啊等等等等。那有这些技巧跟没这些技巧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你等到现在用谷歌搜索，可能这个技巧的这个重要性就越来越弱了，因为谷歌搜索也越来越强大了啊，你可以用一些自然语言，它马上就告诉你答案，这些都是要你看多少年的演变了。所以如果现在我们用到的这种 AI， 你要让真正的普通用户去汇集的话，我觉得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我拍脑袋想可能要5年，就是你别看我们现在已经都用的风生水起了，所以这个不一样。你要知道 iPhone 的受众它是什么样的一个群体，那只要 iPhone 能跟中国的一个本土的这个大语言模型去合作，我相信对于大部分的中国用户而言，他已经会觉得很好了。就包括在我的视频下面留言的观众也有说过，他用到过国内的很多这个人工智能的产品，他自己的体验下来也觉得和 OpenAI 的 ChatGPT 没有太大的差别。这是真实的体验，因为这种体验的好与不好是跟每一个人的需求紧紧挂钩的，是跟你问什么样的问题紧紧挂钩的。那你问的问题可能会明显的感受到两个人工智能产品之间的一优一劣的差异，但是他问的问题可能就觉得两个完全一样，你再换个第三个人问的问题呢，你可能会觉得那个不好的反而会更好，这个是不一样的。我们就拿这个 Siri 跟小爱同学来讲，如果你去跟一个人工智能第一次你说，哎，我们有个智能语音助手，你来试一试吧，有些人一上来就会让他开灯关灯定计时器，那如果是这样的问题，肯定是 Siri 好。但是如果有些人上来就要说，你给我讲个故事吧，你给我唱个歌吧，你给我讲个笑话吧，那这种问题一定是小爱同学好呀。所以其实这个是不太一样的。你很难说，就是我同意大家广泛认可的这个阉割，就是去掉一些功能，但是可能未来更多的不见得是去掉一些功能，而是替换掉一些功能。那你说到底是阉割还是不是阉割呢？如果它的大部分用户根本就感受不到这种阉割，那它还算是阉割吗？这个就是另外一个角度了啊，这是角度不同啊。如果你从技术上来分析，这算是阉割，但是如果你从用户体验的角度来分析，它根本就像很多就是观众在我的这个国行跟海外版买哪一个这个视频下面留言，就是说你说的中国大陆缺少的这些功能，我们在中国大陆生活根本也用不到呀。那对啊，所以现在你们绝大多数的可能看我视频的人还在想，哎呀，我怎么才能买海外版？但是在中国大陆地区生活的多少人是看不到我的视频的？看不到我的视频的人有多少？那这些人其实在他们的概念当中，是不是应该最好买中国大陆的行货，这才算是买到了货真价实的东西呢？所以你看到没有，这个是不一样的。而对于我而言，这样的差别其实是科技产品人类科技发展到今天，它可以提供给不同人群，以不同需求，以不同的姿态，不同的功能展现在每一类人群面前的这种能力啊，它已经体现出来了。它不像原来的这种功能机，诺基亚、摩托罗拉、爱立信那个年代，这个手机给谁就这些功能都一样，但现在其实不是了。你这个手机到这个国家，到这个地区，到给这群人用和给那群人用，它能够改头换面，变得完全不一样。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作为科技类的 YouTuber 从科技角度出发比较喜欢看到的一个场景吧。但是如果从用户体验角度，或者是从其他的方面的角度，这个不是我的擅长，这个大家可以寻求其他的频道去获得一些灵感和建议。好，那我今天的这期视频暂时就到这里告一段落了啊，时间也不早了，30多分钟了。
超过了，还是再次感谢各位的订阅，感谢各位的支持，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拜拜。